同样有关体育消息，礁溪温泉杯樱花陵园马拉松10月25号开跑，不过今年参与人数暴增到3000人，公所担心人力无法因应，将对外招募志工帮忙服务选手，有兴趣的民众可以向公所报名。根据公所表示，温泉杯樱花陵园马拉松举办2届以来，获得全国跑友的肯定跟支持，也因此第3届报名人数不但造成电脑宕机，人数更是超出预期，从原本2500人又增加了500名。为了让赛事更加顺利，提升服务品质，因此公所需要热心民众来当志工。伫全国各县市伫办诶过程中间，阮诶屏蔽了经过咱遮诶马拉松选手吼因诶即个。照顾的人拢讲办了非常好吼，啊嘛会当讲就是全台湾吼，咱办了真好10大的这个活动之一。所以讲，我每一年办这马拉松比赛吼，那开放报名的时都拢秒杀啊，真紧都拢满吼。我今年是一定办这个3000人，因为人数较侪，所以讲这个在这个活动过程中间呢，真需要吼志工赶来斗三工啊，阮。这边的需要吼，差不多80个左右志工呢，希望讲吼，对这个活动有一个想吼，有心要跟斗三工，咱这志工呢，赶紧向阮的观光所遐去报名吼。这个志工吼，主要就是讲，阮有这个4个补给站内底吼，你伫补给站内底提供这个选手吼，水啦、点心啦、饮料啦，提供相关的这个服务因为透早就要办，所以讲。这个较辛苦，嘛希望讲志工，咱会当发挥咱这个服务的这精神呢，共同来参与。志工主要是负责选手的祭领衣物、成绩颁发、点心、用水的补给等等。报名时间是到9月底，而10月25号当天需要在早上4点半来报到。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。